八点档大戏《斗嗓的纯粹年代》自开播以来广受好评，主要演员们30号在百货公司举行见面会，和粉丝相见欢。而在剧中桃花不断的林玉庆，竟然给我脚踏5条船。但见面会上贴心递上外套的林玉庆，真的是暖男无误啦！哎，你现在要干嘛？你现在要脱了吗？你怎么知道我很冷？哎，怕衣服的裙子会哦，不是我，而我们连静雯真的是后心部的最佳人选，连林玉庆的爸爸也忍不住表达爱意。说是谢谢。另外演员也和粉丝们玩起小游戏，只能说玉庆爸爸你真的是太可爱了啦，给你一个赞。啊，怎样？我爸不知道这是什么游戏。5个字，很不好意思的时候，挖洞跳下去，挖洞，我挖洞给我跳。而李雅莎也一手包办主题曲、片尾曲还有插曲，听听那quick call，完全催泪啊！我唱台语歌也真的蛮长时间了，也有好几年了。那唱《斗嗓》这首歌呢，我觉得真的这首歌它的歌词，我当初拿到这首歌的时候，我觉得它的旋律非常的优美。湾的新闻网采访报道。